零一有没亲眼所见，就不用急着用你的嘴巴来证明。零二对不知道的事，直接说不知道才是最轻松的。零三如果别人朝你扔石头，就不要扔回去了，留着做你建高楼的基石。零四人红是非多，如果你斗不过是非，不如暂时放弃当红，一退为进。零五忍得了就忍，忍不了就改变，改变不了就认了吧。零六遇事缓一缓，说话停一停，很多东西便会清晰。零七发射自己的光，但不要吹熄别人的灯。零八莫与小人为仇，小人自有对头。零九不盲目骄傲，不刻意渺小，使每个人总有不愿意公开的秘密，千万不要苦苦相逼。十一有些事很多人都在做，你不做不代表你错了。十二求神不如求人，求人不如求己，求己不成还要求人。十三果实熟透了才可以采摘，思考沉稳了才能充分表达。十四简单事不争吵，复杂事不烦恼，发火事不讲话，生气事不决策。十五当你意识到自己错了，你还是对的。十六宁可保持沉默像傻子，也不要一开口就证明自己是傻瓜。十七沉默是反击无耻的无声风暴，愤怒是抗击外辱的有效自残。十八别把自己不当人，别把自己太当人。十九心中有敌，天下皆为敌，心中无敌，无敌于天下。二十遇胜人则先自胜，遇被人则先自卑。二十一许多人在重组自己的偏见时，还以为自己是在思考。二十二你无法判断别人是好人还是坏人，但你自己可以做一个好人。二十三没有完人，只有完蛋，所以一定要有缺点。二十四忍得一时风意静，容得万事心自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